지 진불 쏘던 힘이 장하고는 모는 진불이야 대파 바가로 당한 잔도 실말도 돈 받을 제 잔라기 점서라는 전화와 제니 점검서 저거 뒤기 신라야 나 내만 분조조라 소란 공제 또 반포로 신제로 공제 또 반포로 신제로 공제 또 반포로 신제로 샤샤샤면 앞에 참만 지난서 我今见闻得受持，缘起如来真实因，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刚子格他僧特别想求生活，才一年不是格拉达瓦当香草里所能托办，那第二大的我跟着杨达日记我当我们，刚子格想求生活，才一年不扎提姆等的阿拉当、噶尔当、娘娘当、多阳当、美托当、地普所经出版不是讲，嗯。出版本上有呢，好像出版本上说什么有呢？好像麦基格们忙不了，得等出版本儿个呢。前段几天，前天几天，前天几天那个，有呢？市民几天的那么是，甚至拉苏巴亚东忙不宁参的。当得刚子的中了许多，刚子的下完安排那那位土伯样，门前那公司低头等爸爸没叫过说，跟着样吧，忙完几天，忙完几天呐，没忙完完当，他忙完完当，这忙完完大哥，日记我们日记我们刚就想去生活，三一年不是各自个基本学班当，小班班完当，多年学班当，从这儿那么多呢。对了，对，更多的都你就是把当用的当朋友那边个人的把当，吃不个东西把当，是国内没把当，养那人那没得几个把当，他那是个人的比什么是干净嘛，怎么接着几个把的，都那个人全部上街动杀气，动杀气，你们连得讲，对这个。Шкара табир нармэнги, в карах тунгу варта татун ян няран нарметтар, дынгур нямсам нюмурин керу. Тэлэ тарны едыгаг нэсэ, в карах тунгу варта, дынгур нямсам нюмурин керу. Тэлэ тарны шурцунгу нэсэ, в карах тунгу варта, дынгур нямсам нюмурин керу. Шлары ми елиштын топкен, гурвадан, рыгманбадан, гумбу мацанвадан, штагды лэнгам, кынхтиги, сэмдид, чанбарин гержан, мран варшлар ян ансунгу нэсэ, кеверин керу. Дина кынды яңба, шанчу санға сайынен бұр, қығзылам чөбір шепар нанар, қыран деп ана, тілтір нармын нямсым нюна, оңысы, лұғбір тағар дилар кене, лұғбір шөпі, бірна бір мінбаны телеген мұмағғысу, кынды яңба, мауын бен жіктен намысы, кепағым вәдмеді, напа қан жик, вәдмеді, напа қан жик, ен жан бұ варды. Марсыр лұңнен, чеваған матып, сонбайан мани, چه شک دور می‌تیم نه لودان دادان جرمان بور ملم دان جردنی جرمان بور جرمان بور بر ملم دان جردنی سیادان کم نیم جر شور نمی‌تیم سیادان لامشان عنبر جوادان جردن تک نیارنون نیارنون شیبادان لانجی نمدم نمدم کم بی نوالا صوبه یان یان زر نه نباده تک لیبویان رتیان کم بور کرده مرسانه سیم مدیور زولق میں پر میں نہیں گندم با نو دیتک لی لم یان تک پر شنج پر ماشون وار تک گرد چین گ نختن ماشون نی چین دوریاں ما تھو نٹک جان ما نی با یون مو دیتا نا چم با پھو مو دیتک دیر نامجق جپ نامجق مجد ما نی بے مجد ما نی بے یو نو نامجق مجد ما نی بے یو نو دیلا سان جی دن شان چو سان خوا نام جی کغ زگ جیم دن نی جا چیم بوم دور دین دن نید لام خچی بلغ با گم یانا نپا تی تی یت دو گون و مرزی دن گو دن رمبو چی راوا دن کان کم لان نی نپا تیم دن دن جا چیم بو کاکی مو دق کاکی مو جیو شاوی نپا کنگ چی تا مرزی نمش پانده غلغم لام چوبان بر باگم سانگی دام شانچب سن خوش کلزب جان باگم چورتن دام گوم باب جان باگم مرمی روار واتان گندن دا خسورتون چانوالا سوگباب شیپاگین زیلان خسم گیوارده میبی نپا کنگ گیان توشن گورن گیرو
Yana napa ti wu chatne lisim susur chara kirne jak chikam, jak nisam, jak samam, jak jene. Dengi varta ja chimpum durden da nyeflagna kanzg. Chimpum atagdar dhigba chimpum ne zontem tsame par ngi varki dhigba nam gyan yongsa taran gyaro. Kanzg te dhigga stiyar nam sa tsirap chambar gyan rikki wam kankam durden da nyeflagna ngusip chibagam, janlam jaram jikbadam. 像这部生活人家这个西巴的人们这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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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人
tong shiya chukje sam di mi jeba tobran jiru. Gendo yang ba maung, jikten ji semchim na rmalam monyet ta yirwa na la dan zhe dan zik na ba na tu parti. Shindir kyovir na ba dan, Mehnik dombir na ba dan, dikmarvir na ba dan, wiknan jimbir na ba dan, chan chak na ba sukji, zik dagum tong na. Dedik kiyak chikam, kiyak chikam, kiyak chikdan, kiyak chikdan, kiyak gyadan, kiyak stong namsi. Shungo zhangzhang ge pama dan, pomo, manchang, zarda la sobe, nyemzhir nam. Ngansong go nesir nung ne, tarwe nirkim me ba zhangge sherik chikban zhiryar, nyen nyen avlar, kiyatan kiyoban, gondan, honye dan, tsorjan. Sunim ge tsolab tene, ngansong dedik le, yonsi tarwe cheta dertir nama yeno. Gende yang ba, kyoji zimchir ge shtoblab tene, semjin ganji ge sangye dan, shangjib sangwish, kuzikam dan, sem tsik chik bim dor de, Rang khluk ba gamak, jan da khluk dup chigni, tsar khsim mam, tsar dun yung tsar zogba na, simsim tetak ngansong gomene tarwan gyaro. Deneb zong, rmanam ngan ba dang, rmanam dang nyit to yerba tisa yang, simsim tetak tandar na ur man gyaro. Ganda yang ba maung jikten namse ganzag rig man bar te, jan po dang, jan mo dang. Jammu la soba rangwa mepa mar namla rangranga tsirwar ngami le yambar shinev shikbarndo patakna nyanav dungi rangla simr tsikhtik bif shangchiv sanwa sayik nyambosh kigziglap tawagam shikm tsarwagam shangchiv sanwa tsan judni chikchik gangwa na dedak le gir nambar mamba zanir kiwar tongchik chipchik gawarda shtagdo rung towa shartagda kiwaran gerjan ngasung ngayksimgi rdungwar mnyongwar mingiru下面我们讲那个，我什么讲那个？地藏经啊，就是地藏经当中现在讲如来赞叹品，也就是说，讲到那个如来的这个赞叹啊，就是地藏菩萨的。 那么我们这次讲那个地藏经的话呢，也是一个比较特殊的这个因缘吧。今年我那个梵城藏语，再加上的话呢，就是今年这个天灾人祸都比较多，就这样的一个时间呢，可能祈祷这个地藏菩萨，大家知道这个地藏菩萨的功德呢，还是很有必要的。所以呢，我们就讲这个法。 讲这个法的过程当中呢，刚开始想到的就是，也是比较少数的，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网上也没有直播啊，就是因为各方面的原因，就这样的话也是很好的，但是这些少数人的话呢，我觉得是也是比较认真的，一直是就是没有放弃啊，就这一点呢。 我觉得也比较不错啊，就是本来，跟以往这个相比较起来呢，就是当然有一定的差别，就像那个年月歌舞里面呢，
就是这个蜜蜂啊，就是在非常欢快的这个橡树这个花园的这个花枝，突然的话呢，就是出现那个大暴雨，就是后来的话呢，就是雨停了以后就一片狼藉，但有些那个蜜蜂的话呢，就是还活着，就是这样的，就所以呢，我想我们这个世界当中的这个无常啊，就是都会出现的。虽然这个疫情呢，像大暴雨一样的那么严重，但是我们呢，就是还活着，就是所以不仅仅是一场的雨，还有其他的雨也有可能。不管怎么样，就是有些人的话呢，一直很认真的，就是大家都在这个学习啊，就这一点呢。我觉得应该是，值得点赞啊，就值得奖励啊，就是什么奖励呢？就是我继续传那个地藏菩萨，你们不要想说我要给你们什么一个什么礼品啊，就是这些，就继续给你们这个讲啊，就是这是我最大的奖励，应该对你们来讲也是可能是。这是最好吧，因为我们这个听法文静的这种事件呢，对每个人来讲，有多少确实很难说的，就是，就所以呢，就是人生也是无常的，里里外外的这个很多事实呢，也是这个无常的，即便是没有大的无常的话呢，就是包括个人的心性啊，个人的身体啊，个人的种种因缘啊。等等，就是有很多都是，不同的啊。比如说去年，就是现在的时候呢，也有一群人就是很认真的，用欢喜心来听的。但有些人呢，就是可能已经离开了这个人间；有些人的话呢，就是虽然没有离开人间，但是呢，因为种种原因呢，就是也离开。就是所以，明年到今天的时候呢，就是不管是讲者也好，听者也好，就是出现什么样的状况的话，那就是谁也可能。确定不下来啊，就是所以呢，我们这个作为这个修行人啊，就是大乘信者的话呢，始终都有一种这个无常观念的话呢，就像无著菩萨所说的那样，就是如果观的无常很好的话呢，刚开始就是去入这个正法啊，就是然后中间的时候呢，就是鞭策那个修行，最后呢就是不容易这个退转啊，就是因为这个修行的话呢，就是自己还是可能会认真的，所以我想呢。我们这个今天呢，就是也应该，就是大家，把这种这个听闻这个佛法呢，就是不要当做是一般的一个什么企业培训啊，学校里面的这个一般的什么上这个苏里华的这个课啊，就这个方面呢，就是也许可能作为修行人，作为佛教徒来讲呢，还是差距比较大，就是我们经常说的。这个人生难得啊，就是佛法难闻，尤其是呢，就是这个三智是难遇等等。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现在拥有这样的因缘的话呢，就是这也并不是是所有的人都具足的。每一个人自己有这个闻法的这种因缘和条件，哪怕是一节课或者说是几堂课的话呢，这也是。不是无缘无故而来的，就是应该是他有一个特别这个殊胜的因缘，才能呢遇到大乘佛法。所以呢，我们就大家也应该就是听法的时候呢，就是最好是用这种欢喜心呐，用恭敬心呐，用这个精进心呐。用这样来这个听闻，就不然的话，就是觉得这个听闻呢、佛法呢，还有听也不行，不听也不行，不听的话，我想得不到这个法，好像有点别人都得到，就如果得不到的话，心里不舒服。如果要想听的话，那就是那一个小时的多难受啊！就是就一直不如呢，我自己好好的睡觉啊，或者是上网啊，或者是跟朋友一起到这个咖啡厅去喝茶啊，就是看这个月亮啊，就是看这个。余光啊，就是等等，就是这样。像的话呢，也许是可能我们每个人都是有这个文化的障碍啊，就是会这样的。所以我们呢，就是应该大家就是其实也很不容易。就是我相信你们每个人，就是这样听的话呢，我是也是很感激的。如果你们一个人都没有的话呢，我也没办法讲。就是我光是就是看一个净土的话呢，这个净土以后音频视频有没有人听呢，也不确定的。就是所以哪怕是有一个人的话呢，就是我也是，特别特别感激。因为你的这种善缘的话呢，就是我也有这个，宣讲的这种机会啊，就是。
就是这种机会是应该是因缘而产生的，并不是依靠就是一种方法而得到的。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今天呢就是继续讲这个地藏经的话呢，就是它这里，就昨天我们前面就是讲到了这个，如果就是这个有些这个女生呢，就是对厌烦自己的这种这个出入的声响啊，就是提出多病呢，这样的话通过祈祷这个地藏菩萨的话呢，就是完全能解决。 啊，就这样的，然后今天的话呢，就是佛陀继续就是告诉普光啊，就如果有三男子三女人，就是能对这个菩萨，也就是说金刚，就是什么那个地藏王菩萨向前呢，就是做各种一些这个啊，就是给予乐器啊，就是然后歌语呢，还有一些诗词啊，来这个赞叹，就是还有呢。 就是画像啊，就是用这个画像啊，就是进行供养。那这样的话，就是乃至呢，就是劝一个人，或者说很多人这样做的话啊，就是自己就是在这个佛面前、菩萨面前做进行供养，然后让别人呢，就是做这些这个赞叹。就像我们。 这个普贤云光的时候呢，就是其实是以前那个上师如意宝呢，就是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念普贤云光的时候，前面的那个供养咒啊，就是这些都是没有的。但后来呢，就是法王说，我们念那个七支供的时候，就是尤其是念那个念什么那个念那个瞻仰，就是什么那个就是瞻什么那个嗯嗯嗯，就比如什么，就是那供养咒的时候呢，要放一些这个音乐啊，就是放一些音乐的时候，有时候成功时候的人呢，就是就放一些什么牛心歌，有些音乐啊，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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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就是，所以我们一边就是听那个念普贤心愿品牌很静静的，然后一边呢就是他们放那个特别那种这个有些摇滚舞啊，就是有些，但这个呢可能有时候他们放错了啊，是有些可能是比较年轻的人觉得什么很多人也喜欢，就是反正喜欢的。 都可以供养诸佛菩萨，不知道什么原因，好几次都是出现这个。有些的话呢，就是以前那个红色革命的一些这个，就是一些声音都就开始放出来了，就是但不管怎么样，只要有人希望的话呢，各种这个，比如说这个赞叹的歌音也好，像话，我们也知道，就是我们那个每年那个，就是地藏这个法会的时候呢，就是把这个金汤啊，就是里里外外的什么这个花，就是什么这个各种。 各样的这种四次啊，就是像香啊，就是灯啊，这些都做供养。就是其实这些行为的话，那就是应该是也是特别适合这个我们这个地藏经的密呀。就是其实那天有一个道友啊，就是他也在想，以前就是像不同方法，为什么把他菩萨里面就是这个开一个地藏法会？就是所以我们以前刚开始的时候呢，就是好像其他的很多年诵当中都是也。 没有什么那个在经堂里面当时装这个什么这个花香啊，就是各种各样的。然后这个放音乐的时候呢，念七支供的时候，很多寺院的是也没有念那个什么，就同时这个放各种各样的音乐。现在他们还是放吧，是吧？嗯，但放的是放什么音？啊，以前的那种，以前的那种我也不知道，以前有很多种。 然后那个就是有很多很多的嘛，就是这个各种各样的这种意义。其实这个是应该我们现在看呢，就是大菩萨们和上师们的密意呢，就是可能后来才知道。 啊，就是我记得当时，就是我刚来的时候的时候，我们念诵的前面那个三巴拉三巴拉也没有，就是这是从那个八吉祥开始，就是后来法王说是那个知弟子说还是这个父子什么这个树里面，就是有这个咒语，就是这个咒语的功德很大，就是后来加的。然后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们念普贤行愿品七支功的时候呢，没有前面的那个什么放音乐啊，就是当时是这个无功啊，就是这些也没有。 就是后来呢，就是法王就是也是就是每天的时候，我们念普贤行愿品的时候，前面呢应该做一些这个无功啊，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功德特别大啊，就功德特别大。所以，我想我们这边没有是吧？就是每天念诵的时候啊，你们喜欢听的一些那个音乐，嗯。 不知道你们喜欢听什么，嗯嗯，放阿弥陀佛也不行哦。
然后那个，就是哪怕是对，就是对全一个人呐，就是全一个人这样这个供养，就是那么就是他们就是赞叹这样的话，那这些人呢？在那个现世当中啊，就是这个果报呢，就是并没有说是这个来世当中，就是在现世，在这个现在的世当中，或者呢，就是未来世当中呢，常常带得到这个拜忏的贵和圣的这个日日夜夜的维护啊，就日日夜夜的包括，那么就是不让你呢，就是念这个这些各种各样的什么这个地水火风啊，就是各种灾难啊、恶事啊，这些的话呢，就是沾短的时间当中的话呢，也不会就是这个耳根里面就是听闻，更何况说呢，亲自就是感受就是这些这个恨事啊，就是什么地水火风的各种这个什么灾难呐，就是战争当中死亡啊，就是这些都是没有的，所以这一段话当中呢，就是一个是我们就像我们这个运功发挥也好，或者是平时自己在念这个普贤行愿品的时候呢，就是做这些供养，就是这个很重要，因为我们每个人的话呢，就是不一定有机会，就是每天都是跟僧众一起这个发愿啦，就是这些法的话呢，我也以前讲过，就是每个人来讲，我们这个课前课后的念诵呢，可以当着这个自己的这种这个这当着自己的这个日诵啊，就是当时自己的日诵，我们最近财务科这边呢，就是做了一个藏文的，就是说是不知道发了没有，就是这藏文的有一些，就是说是你们懂藏文的这些的时候可以发那个课前课后的一些，念诵文啊，就是当然不懂的话呢也可以，如果发得够的话，那就是可以成为三宝所依嘛，就是这个课诵的话呢，就是自己可以念诵啊，就是以后如果你各方面的因缘呢，就是没有一个道友就是跟你一起的，就是不要说是这么这个多的僧众呢，就是一起念，就是念那个网络也没有，就是特别偏僻的地方，那只有一个日诵的话，那你自己放英语，自己就跟念，杰尼斯的小姐姐塞纳，你自己开始这个放一个自己喜欢听的一些英语，然后呢就是每天。就是供养这个地藏王菩萨，供养这个诸佛菩萨，就是这样，这样可以啊。就是我刚才是特意就是装的声音不太好听的，就不然我的真正的声音就是应该不是这样的，比这个好听的，所以我就故意装这样不好听的声音。那么这种人呢，就刚才那个，就是用这个念诵那个地藏啊，就是什么供养啊，就是这样的话，那这些人是在现世和来世当中呢，获得了这个贵僧。其实这里贵僧的话呢，应该可以理解为这个护法神啊，就是我们有些是这个，比如说护法神的话呢，就是有一部分是像四大天王啊，就是他们都是以前的是这个天神啊，就是相貌啊，就是各方面都是比较这个激进的啊，就是像四大天王啊，就是包括帝释天呐、梵天呐这些的话呢，就是他们以前在这个佛面前就是承诺，就是这个保护佛法的，就是也有这样的。还有一部分的话呢，就是像我们这个，尤其是密宗的那个，就是藏传佛教的有些护法神的话呢，看起来就是形象呢，就千姿百态，就是各种各样的啊，有些是特别出路的啊、愤怒的啊，就是以前的那个十二地圣母啊，就是怎么护法神呐，这个。我们这个平时的这个扎赫啦，就是还有那个丹金啊，就是阿中嘛，就是这些护法，还有特别特别多的，就是密宗那个护法的话呢，就是特别特别多的。那这些的话呢，大多数都是当时这个莲花生大师和还有其他的这个，这些大成就者呢。在那个弘扬正法的这个过程当中呢，他们就是显现自己的这个圣相。那个时候呢，就是他们有些是恶鬼中性的，有些是旁生中性的，就是什么有些是夜叉、阿修罗啊，就是有些是这个什么罗刹，就是还有呢就是基那罗啊，就是等等，就是这些众生。那么这些众生呢，就是当时这个就是因为刚开始是我那天就是讲的那个贝哈尔的故事一样的，就是在他面前进行作梗，就是。就这个危害，就是后来的话呢，就承诺以后呢，就是不会这个就是对护法这个损害啊，就承诺。承诺之后的话呢，他们这个心状，他们的这个心想的话呢，还是原来的那种形象啊。就为什么我们有些供护法的时候呢，就是比这个现状的有
有些都不痛的，就是包括有时候是供酒啊、供肉啊，就是供一些。那因为他们的话呢，就是现在一下子让他吃素呢，就是有点困难。就是，所以莲花生大师也当时没有要求，就是说有时候呢，就是我们自己虽然是这个素食主义者，但是呢，让这个护法神的话呢，就是当时也是就是让他那个在会供的时候啊，或者说是什么供一些酒啊，就是有些人都是根本不理解，我们也。 这个知道就是供护法的时候，什么这个酒啊，就这些，其实这些这个众生啊，就是他们都是比较粗暴的，就是我们人当中的话呢，就是爱喝酒的、爱吃肉的，就是这些人呢，可能跟就是不一定特别特别的温顺，就是所以护法神的话呢，他一千次就是天天都是害众生啊，就是这个吃肉啊，就这样的，所以这些这个护法神啊，就是也就是说就是不管是这个恶鬼类的也好，还是天尊类的，这些护法神呢。 就日日夜夜的是会保护你啊，就是日日夜夜的是会保护你。就是所以我们这个护法神呢，就是要这个念的时候呢，也很重要。就是当然这个念护法的话呢，实际上呢，就是也是可以这么说吧，就是如果自己就是这个心很清净的话呢，其实有护法神的这个就是这种维护。有了护法神的这个维护的话，这个人的力量呢就是不同的啊，就朦朦胧胧间，耳归叫人当中也是说是什么呢？就是何人如有身所护，则彼一起肚子里啊，就是什么堪与城墙上万种，所有力量啊相平地。 就这样讲的嘛，就是如果有些人呢有这个护法神的这个维护的话呢，那虽然是他是肚子一人，但是他的力量呢，就是应该是跟这个长前圣王的人的这个力量呢，就是应该是可以完全的是可以这个相匹敌，就是相可以这个平衡的。 就是有时候为什么我们人当中的话呢，就是有些人的这个不管说话的这个分量也是非常不错的，他这个一个人的话呢，就是能做很多很多人的这个事情的话呢，其实有这个护法神的这种这个助力啊，就是用这个护法神的这个支持，就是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 啊，就是如果这个护法神就是没有，就棒的话，那就是我们在尤其是在这个无着恶事的时候呢，就是有非人的危害啊，就是有各种各样的危缘呢，就是就非常非常多的。因此呢，就是我们平时这个日常生活当中的话呢。 以这个护法神来啊，就是修行，就是念一些护法神。其实我们这个金刚降魔咒的话，那就是应该是，从刚开始到这个现在，应该30多年来的是，基本上是只要有课的话，那也没有间断护法神。然后我们这个这边的话呢，就是也每天都是供护法神。但供护法神的时候呢，我们有一些呢，可能也要这个注意一下，就是我都昨天听到我们这边有些通知，就是说。 说是什么这个不能参加，那个不能参加，什么这个堕胎的人不能参加，就是很多法师的是特别，就是讲各种各样的证据来讲，就我是从来没有听说过，就是不知道是谁这个给你们传达的啊，就是有些虽然以前呢，就是可能也是一种这个民间的传承也好，有个别的这个上师的一些说法呢，就是什么这个挂幅啊、贴奖啊，有个别是在供护法这个殿里面，就是。 这个护法殿当中的话呢，就是有一些这个金纸，有这样的，但是这个的话呢，就是可能是前辈的，也是有个别就是比较保守的那个时候的可能一种说法吧，就是现在具体怎么样的话呢，就是其实我们这个，就是这个法王在世的时候也是念护法方面的话，那也并没有说是这个，因为每次我们念护法的时候，某个人不准念呢，就是我觉得也不能这么讲，就是因为念护法的。 时候呢，其实这个护法神的话呢，就是对众生应该是这个慈悲的啊，就是当然就是有特别明显的一些罪恶的话呢，我在这里呢，也不是就是特意开许的，但一般来讲呢，比如说堕胎啊，就是这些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一种罪恶，就是比如说这个杀人啊，就是这些也是同样的，但是呢，这个就并没有那个就是什么这个我是没有听说过，就如果有的话呢，就是你们也。
出门一看的时候，那就是整个寺庙呢，就是变成一片狼藉啊，就是，然后他就问那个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他们就都说是啊，你是特别特别幸运的，就是昨天晚上半夜三更的时候呢，就是有一群那个强盗啊，就是强盗的话呢，他们就是怕枪，就是然后呢拉着什么枪啊刀啊，就是各种各样的兵器，然后就是让寺院里面的所有的这个财产呢，就是抢劫一空啊，就是然后啊，包括他们呢就是逼着这个老和尚就是把那个寺院的财产呢就是交出来，然后老和尚也是实在没办法，就是本来他病得比较严重，可能他就病得不是那么严重，他也就马上站起来，就是去跑到路上去给他们交代那个有200个大洋啊，就是就那个时候啊是200个大洋，不知道红衣大师是不是200大洋是多少呢？贵不贵？啊？ 然后，然后呢，就是那些人呢，就是还不满意，就是把那个寺院里面的，就是所有的房屋的门全部都一一的打开，就是包括他们的一些这个僧人的衣服啊，凡是就是能可以用的东西，全部都这个，就扫光了，就是全部都带走了。然后置身上那个红衣大师的那个物件，人物子，然后他们呢，就是就把那个门那个撬开，就是门撬开，然后门一直打不开。然后后来呢，就是窗户就是要这个打开，就是打那个窗户，然后窗户也打不开。然后呢，就是那个准备这个炸那个窗子，就是然后窗子也没有炸开。然后他们一直就是费了很长的时间，就是一直想把这个屋子打开。然后红衣大师随的也是太深了，那个，然后就是就后来的话呢，就是马上天要亮了，就是天要接近亮的时候呢，因为他们就是毕竟是盗贼啊，就是然后呢，就是他们就害怕别人发现，就离开了。然后这个事情的话呢，就是红衣
扎门的声音，就是很稀有，对吧？那就是这是这一段啊，然后接下来呢，就是佛陀告诉这个普光啊，就是未来这个世当中的话呢，如果有一些恶人，或者说是恶神，或者说是恶鬼啊，就这里有三种众生啊，就是有些是特别恶劣的人，还有呢就是特别恶劣的这种这个凶神，还有呢就是一些特别恶劣的这种这个鬼神啊，就是他们的话呢，就是看到这个世间当中有一些三男子和三女人呐、啊，就是他们看到这个皈依啊、恭敬啊、供养啊，还有呢就是旃檀和这个那就旃尼，就是地藏菩萨的这个形象啊，就我们这个世间当中三男子三女者，有些呢就是去供养啊，有些在定力啊，有些在这个什么旃檀啊，有些在这个这样的话呢，就是那些恶僧恶龙的话呢，就是特别不开心，就是然后呢啊，就是他们就是对这个人呢，就是产生这个忌讳，就是就开始就进行这个就是毁谤，就是啊，就比如说他这个恶神和恶鬼的话呢，可能是他通过暗地里就是对这个加持这个人的心，就是然后呢就是让他诋毁吧，就是可能是这样的，就是那个三男子三女人的话，他不一定看得到那个恶神和恶鬼，看就不满意，就是不一定的。但是像人的话呢，就是可能他就有些人做善事的时候马上就是产生嫉妒心，就是然后对进行对他诽谤啊，然后呢就是诽谤什么呢，就是谤这个地藏菩萨的这个功德呢，就是没有什么意义啊，就是他没有什么利益啊等等，或者的话呢就是他这个露出这种这个慈笑啊，就是他非常讥笑，就是这种憨笑，或者说是特别就是看不起的这样的这种这个表情啊，就是就变笑。以前那个很多人就是对有些人的行为呢就不满嘛，就是说是啊，这个人太愚痴了，就是太可耻了，太
太笨了，等等，就是以这种方式来就是敲，或者呢，就是有背，就背后呢，就是对他进行这个诽谤啊，就是进行否认，或者呢，就是他劝就是一个人就是共诽啊，就是劝一个人就是诽谤啊，就是让他这个就什么腹地呢啊，就这样的，或者呢，就是他劝就是一个人就是劝这个他共同诽谤，或者是一个人诽谤，或者呢，就是很多人来。是呢，就是一刹那，就是产生那种机会的人呐，就是或者说是一刹那间产生那个机会的心也可以，或者说是一念当中，就是一刹那间当中呢，就是生机会的这种心呐，就那么这个大家知道吧？就是这个人际关系是，就是他们的这个人物关系，因为这些恶龙，什么恶人和恶人的话，看到有些人的时候呢，他们不开心，就是然后呢就开始进行诽谤，然后他不单是自己诽谤，就是还要就是组织一些人啊，就是一个人、两个人、10个人、8个人，甚至可能通过什么网络啊、文字啊，就是各种方式来，就是开始那个集会啊，就是集会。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些人是什么样呢？就是如是之人呢，就是潜伏啊，就是先界潜伏这个灭度的话呢，那么他们的这个诽谤的这个过报呢，就是人在就是还是这个阿鼻地狱当中，甘肃呢就是极大的这个罪过啊。就是特别的，这种这个可怜吧，就是你看，这个如果在一个佛面前，就是如果跪拜这个地藏菩萨的话呢，这个有可能的，就是我们，幸好是我们还是这个没有遇到就是什么这个恶知识，不然如果遇到恶知识，就是这个你的老师呢，就是特别就是排斥这个地藏法门的话呢，你很有可能就是从小的事就是看不惯这个地藏法的，就是有这个。如果你这样的话呢，那这个人也好，就是他住持的这些人的话呢，都会堕落的。那么他呢，就是在这个一个大劫当中，就是我们这个仙界全部都已经灭度了，但是这个众生呢，就是仍然在那个阿鼻地狱当中啊，就是一直这个甘肃，就甘肃这个无量的这个过报。那么这个就是所有的这个仙界千户的这个时间过完了以后呢，就是他就甘肃这个恶鬼的这个过报，也是在一个大劫当中。然后这个就是经过了以后的话呢，就是在这个出生当中呢，就是甘肃。这个痛苦，那么又过了一个劫以后呢，就是才能得到这个人生。当他人得到人生的时候呢，也不是特别就是有福报的人啊，就是要么是他就特别贫穷啊、下贱啊，就是然后眼耳鼻舌身就是诸根不具足啊、阴阳啊等等。所以还有有些的话呢，就是被这个恶业就是这个心呢，就是已经完全全全的已经束缚着的啊，就是有些人是就是虽然是其他这个什么六根都具足，但是心呢，就是要么是特别恐慌的，要么是被非人就是已经束缚着的，要么是这个人的这个心呢，就是好像这个就是先天性的有一些就是这种疾病呢，就是一种业力来一直紧紧的这个束缚着，就是所以，那么不救之间的话呢，就是还要堕入这个恶趣当中啊。就是所以说，我们实践当中的话呢，就是经常有一种说法叫做“可怜之人呢有可恨之处”。就是我们现在这个现实社会当中看到的，不管是这个相貌不端严也好，就是贫穷下贱也好，六根不具足也好，或者说是这个心里就是特别就是痛苦啊，就是有些人是吃的喝的，就是所有的这些财富方面都是就是样样具足的，就是什么都有，但是呢，就是一直这个心不愉快，就是特别特别的痛苦。为什么现在很多人都是选择这个自杀？就是其实是，按理来讲的话，这个人实践当中，就是用这个自杀来，就是不一定能解决的。你死了以后的话，可能还要感受很多次、500次的这种自杀嘛。但因为实在是没办法，就是在这个生存的希望，就是已经这个，渺渺这个无忧啊，就特别就是没办法生存。这样的时候呢，自己也不愿意，但是最终都是这个选择。就是这些是什么呢？就是主要的原因呢，可能前世就是诽谤这个地藏菩萨也好，诽谤就是有一些供奉地藏菩萨的这个人呢，他可能是在这个地狱里面就是这个待了很长时间，恶鬼里面待了很长时间，旁生当中待了很长，然后到了人间的时候呢，就是又反反复复的一直转那个下贱的地方啊，就是下贱的人，就是这样的话呢，真的众生呢，就是有时候是这个过报啊，就是特别特别的这个可怕。有一个佛经叫做是那个《方广中次经》啊，就是《方广中次经》当中呢，就是
说是这个诽谤之人呢，就是成就呢，啊，就是极大的这个罪业啊，就诽谤之人成就极大的这个罪业，然后呢，就是堕三恶道，难可处理。 就是，那么这种人呢，就是堕入这个三恶道，就是难以就是可处理，就是难可处理，就是难怎么很难这个处理啊，就是得到这个解脱的意思，哎，就是所以那个，就是这个《方广种子经》当中呢，就是也有这个，有些大德呢，就是说是这个，就应用的时候呢，就是说是那个心起心境啊。 就是心是那个佛法心生的心，就是心起心境。那我那个查了一下心境心境里面，也许可能有吧，就是没有照到，就是这个应该是在这个方广这个经里面呢，就是有这个啊，就是也就是说中次经里面，就是有这个当然这个心起境的话呢，就是主要是讲那个佛陀在因地的时候的，就是很多的这种佛陀在过地的时候的感受的果报，包括佛陀当时这个就是。 什么这个，就是说到这个诽谤也好，偷通也好，就是这个教如此也好等等，就是这些因缘呢，就是讲的比较多一点啊，就是刚才讲心起心境当中的话，讲的多一点，也许这个教正也在里面，就是不管怎么样呢，就是就我们这个说如果诽谤这个佛法的人呢，就是那。 就无意当中就是成就了特别大的这个罪业，我们呢，啊，确实是没有必要就是诽谤啊，就是哪怕是这个歪道的这种法的话呢，就是我们还是应该要这个就观那个清净性，就是这个观清净性的话呢，完全的是可以的，就是尤其是这个诽谤这个上师啊，诽谤这个正法啊，就这些是非常严厉的对境啊。 啊，就是像以前那个什么，夏娃巴，就是夏娃巴，他的这个上师呢，就是夏娃巴的话呢，就是这个上师呢，就是当时是这个杀猪的，就是然后那个就是德罗巴和纳罗巴的故事里面讲的时候呢，就是上师是讲什么，就是这个靠欲的啊，就是靠欲的，就是然后那个还有那个就是。 大乘就者什么这个，一心相不是吧？就是一心之吧。他的那个上师的话呢，就是是当时特别就是肮脏的一个这个在家人等等，就是诸如此类的很多的那些这个印度的大乘就者的话呢，就是行为是各种各样的，但是有清净性的话，那就是一直他们也是获得成就的。然后我们的这个佛法的话呢，就是也有这个了义啊、不了义啊，就各种各样的，就是所以我们只要有恭敬心和。 清净心来接受的话呢，每一个法门对你来讲是就是对这个众生来讲呢，都是有利的，都是这个非常这个殊胜的啊，就是我们这个医院里面就是有不痛的药的话呢，那么你就自己呢就是。 根据自己的病，就是那这个接触一种药的话呢，那么这些这些这个病呢，就是也可以这个迁出啊，也可以迁出，就所以。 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就是事故呢，就是曝光啊，就是说是机会他人这个供养的话呢，就是获得了如此的这种果报，更何况说是那个参僧谢见呢，以你的这个恶劣的这个行为呢，就是真是这个毁灭啊，比如说这个炸这个地藏菩萨的像啊，杀那个那些这个供养地藏菩萨的人呐，啊，或者说是这个因为有时候是因为一些这个谢见的这个原因的话呢，就是从这个。 历史以来看的话，那就是也有特别特别可怕的一些，包括我们这个什么阿富汗的这个佛的话，那就是当时也是被恐怖分子炸了嘛，就炸了之后的话，那就是好像后来就是可能现世现报吧，就是自己也就是并不是好过啊，就日子也并不是就是自从那个时候开始的话呢，他们也是这个日子都不好过了，就是有些是现世小报，有些是这个身后身啊树叶啊，就是也是有这样。 这样的就是，所以如果你真的去什么这个烧这个地藏菩萨的这个像啊、藤卡啊，然后炸那个地藏菩萨的这种这个铜像啊、金像啊、石像啊这些啊，还有呢啊、就是烧这个地藏经啊，那这些的话呢，就是真的非常的这个可怕，不仅仅是地藏菩萨，就是包括这个观音也好、文殊也好、释迦牟尼佛、莲花生大士，那这些的话呢，就是非常这个严厉的对境啊。 如果我们以前就是有邪见的时候，没有很好的这个信仰的时候，自己啊。
故意有一些绘画，因为当时有一些现象，就是导致有一些绘画的话呢，那最好是自己临死之前的话呢，当时你绘画什么样的这个圣像的话呢，你也应该就是重新做怎么样的这个绘画。比如说是你这个二十米的一个圣像，就是如果你那个绘画的话呢，那你可能要想办法就是能不能造这样的啊，就是这样的。以前我们那个家乡的话呢，也是文革期间就是有一些就是。 也当时好像这个人好像也就随着这个时代的变化的话呢，也有就是这个，比如说绘画佛像啊，绘画佛塔啊，就是有各种情况啊，就是各种情况。所以当时有佛像啊、佛塔这些的话呢，就是一般都他们就隐藏在一些松树下、岩石里啊。我小的时候放牛的时候呢，凡是看到一些就是比较大一点的松树的时候呢，就拼命的在下面挖，就是然后呢，有时候是我确实。 找到过一些金属，但是有些金属都已经那个，就是已经被玉碎就是坏了的，就是反是看到现在也有这个，因为小的时候的稀奇，就是像现在有时候是在山上，就是看到一个特别大的古树的时候呢，好像会不会在那下面有古有一些东西，就一直有这样的这个这种这个分别念啊，就是所以说，有时候这个不同的这个历史当中呢，就是应该自己也要真知真念，就是因为未来的这个是。 世界在变成什么样呢？确实也是很难确定的，就是所以，一定要就是这个依靠政治正念来守护自己的山门。那么下面呢，就是说这个复次啊，就是普光，就是这个，这个如果啊，就是未来，世当中就是有一些男人或者是女人呢，他久久的这个就。 就什么这个卧床，就是，就是生病，就是卧床不起啊，就是一直这个，然后这个求生求死了不可得啊，就是生也死，活也活不了，死也死不了。 啊，就有些病人是真的很，我以前也是见过，我亲眼看过的，有一些什么9年的、10年的，有些是特别可怜的，就是那种变成一个皮包骨，但是还是一直这个这种业就是断不了的。然后这些病人的话呢，就是他可能就是梦的话，梦当中呢，就是有什么这个恶鬼啊，就是就经常就是在。 就是折磨他，还有呢，就是自己以前的一些冤亲债主呢，就是亲子以前死亡的什么这个父母啊、亲人啊、朋友啊，就这些呢，就是对他进行这个危害，或者自己呢，就是就有一些陷道啊，就是什么这个，就是什么就特别。 陡的那个悬崖啊，或者说是一些很狭窄的这个路啊，就是经过，或者说是就是马上要掉在河里面呐、啊，就是特别可怕的那些陷道，或者呢，就是有一些这个烟魅鬼魂呐、啊。 就是有一些我们所谓的现在是鬼压床，就是有时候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就是会有这种现象嘛。还有呢，就是跟那个一些恶鬼，就是恶鬼呢，就是就共同啊，就跟这些亡人呐、啊，就是一些这个恶鬼啊，一些这个这些人呢，跟他们一起，就是这个我们经常有些，尤其是要接近生病呐、啊，就是这个时候可能跟以前死的那个人呢、啊，就是一起就是出去旅游啊，就是就过得特别快乐啊，就是。 这个好像梦当中就是经常会有的，就是以前过世的人一起啊，然后那个日就是，而且这个呢，就是这种病人的话呢，就是日日月月啊，就是应该说是这个，就是年年月月日日就非常多的时间当中吧，就一直呢就是辗转，就是妄诈，就是辗转，就是可能不停的，就是这样的妄诈的话，就是特别衰弱、脆弱，就是一直呢就是折磨痛苦，就一直，就因为他那个就是一年一年一年，就是一年复一年，一月复一月，就这样。 一直折磨很长时间的话，那就是他就一直这个晚上的话，那就是临终呢就是叫苦，就是晚上呢就是一直在这个叫啊，就是一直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叫个不停啊，就是特别就是这种这个痛苦，就然后呢就是凄惨啊，就是惨其不乐，就是特别。
残忍，特别凄惨可怜的啊，就是这样的。那这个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是我们，确实有一些这样的病人吧，就包括我们身边的话，有些是死也死不了，活也活不了。也许我们自己以后死的时候，也有可能这样的。就是大家要心里做好准备吧。就是你死的时候，我们希望的是死这个，晚上这个做个什么那个，就是那个什么，就是佛陀涅槃的姿势，就是这样睡觉。就然后第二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可能啊，这个人死了哦，我妈你把脉好，就是这样，就自己也就是很轻松，别人也看呢，就是不用什么紧张，就是这样就很好的。但是呢，不一定每个人都这样的，就是有些人是特别特别的这种痛苦，特别折磨。那这是什么呢？就是这是主要是这个业道论对啊，未定轻重。就是一般来讲呢，就是他的这个业力呢，就是没有这个论对。就是他这里论对的话呢，就是比如说中印法王这边的话呢，对他进行这个判刑啊，这样的话呢。他的这个结果没有出来了，就是一直让他折磨很长时间，就是可以怎么讲？或者的话呢，就是他的这个业力的话呢，就是有一些这个就是轻重呢，就是还没有确定下来，就是他的这个就是按理来讲，他有两种说法，一般我们民间的说法和有些经典的说法的话呢，每一个这个众生呢，他受这样的这个死亡的这种痛苦的话，都是阎罗一族呢就是一一的安排，就是这样的。还有一种说法的话呢，就是因为这个众生的业呢，就是还没有确定下来，他的业是非常复杂的，就是他又要接近死亡。但是死的话呢，就是可能我们就是对活着的时候呢，就是对有些人呢、有些众生呢，就是让他不让死，就是让他一直这个感受这个很多年的痛苦啊，就是让他关在什么监狱里面呢，就是让他拴在什么这个绳索上啊，就是就像我们以前那个讲毗婆娑罗王的故事一样的，就是那样的话呢，就是有这个可能性。那这样的原因呢，就是难舍这个，就我们这个宿命的话呢，很难以舍掉。然后呢，就是活不得已，活也活不了，就是病也这个没办法痊愈。那这样的这个先前呢，就是一般男女这个宿宴呢，就不贬世事，就时间当中的不动因果的这些男女宿人的话呢，在他们眼里呢，就是这个根本不知道，就是它是一个特殊的、非常复杂的这种意愿呐。就是包括我们现在的医学啊、科学啊，他们也觉得啊，这是疑难杂症，就是这是特别奇怪的一个病，就是凡是我们这个不管是这个照相也好，就是这个做 CT 也好，什么都我们看不出来，就是该用的药都已经用了，就是该做治疗的都治疗，但是一直是这个就活也活不了，死也死不了。在这时候呢，我们可能个人呢，就是也许也会死的时候会有这样的，这个时候你自己呢应该要就是想到，就是我可能我特殊的一个业力，就是我可能生前的时候呢，就是某些众生我就又不让他活，也不让他死啊！就是就现在有一些屠夫啊，有些人是很那个很残忍的，就是把有些众生的话呢，一直是这个让他死也死不了，活也活不了，就是有这样的这个事实，这样的一种因果报应。但是世间男女的话呢，不懂这样的。但如果这样的话呢，就是如果你这么一个严重的病人在这个出现的话呢，你就可以这个就是在诸佛菩萨面前呢，就是高声的这个念这个地藏经一遍的话呢，就是也可以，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也许可能能解决啊，就是有些的话呢，就是如果他确实是这个，当然我们这个业力的话呢，有一些是业力的，有时候是四大力的，就是那些四大的这个力啊，就是偶然的这些因缘的话呢，就是年纪呢，就这些有差别的。如果前世的宿世的这个业力的话呢，你念一遍地藏经的话呢，就是也不一定就是完全的能好啊。就是这一点，我们现在心里要做好这个准备啊，就是这样的。或者的话呢，就是刚才有这么严重的病人的时候，把病人的这个所有的可爱物啊，就包括衣服啊、包被啊，还有这个庄园呐、设宅啊。然后全部呢就是拉出来，就是因为看起来这个人也没什么希望了，最好他自己特别贪着的这个什么这个 iPad 也好，就是然后袈裟也好，就是什么他最喜欢的那些东西呢，就把他这个没收啊，就是然后说你现在就开不行了，就是你把这些最执着的东西全部拿来，我们要念经，我们要做功德，也许他没有信仰的话，他气坏了，就是他也许气死了，就是。然后把这些
这些那个全部就是包括他的什么寺啊、庄园呐，就是这些都全部拉出来，然后告圣的就是称啊，就是我某个某个人呐，今天就是某某病人，就是为了某某病人，把他的这个所有的这些最可爱的东西呢，我们就把他这个换成钱，然后呢，就供养这个就佛经啊，就是印记呢，还有呢就是或者是就。 造这个佛像啊，就是造这个诸佛菩萨的像啊，或者是造那个寺院啊，造坐凳啊，就是供养这个僧众啊，就是等等，这样的话呢，就是在他面前就是就塑三次啊，就是在别人面前就是塑三次啊，就是确实有信仰的人的话呢，他可能在这个时候愿意就是把这些都供奉。其实这个很重要，我们认寺的时候呢。 自己也是戒律里面这样讲的嘛，自己没有死之前，就是自己觉得已经就比较严重的时候，把自己最执着的这些东西呢，就是处理，就是供养僧众啊这些。然而，后人的话呢，就是也是对这个亡人好的话呢，我那天也讲了，就是最好是把他的这个最执着的、之前的这些东西呢，就是全部就是供养僧众啊，做这个什么佛像啊、佛塔啊，还有什么这个做酥油灯啊，还有这个供养这个昌竹啊，就是这个是很重要的。 而且呢，就是让那个人呢，就是一定要，就是让他自己知道还没有死之前的时候啊，就是大圣的，就是说我把你的这个什么车啊，就是你的房子啊，你的什么什么这个，你的手机啊，你的银行卡啊，就全部拿来，就是然后我要去供养僧众啊。也许这个人真的有信仰，可能可以的；也许没有，有信仰的话呢，有些说是没事，我不一定是。 很多人都是临死的时候很有那种希望，愿意自己活起来的，就是让他们不要处理，就是没事，我还会活着的，不会的。让他就是一定要，其实如果这个人有信心的话，那就是让他自己参与是挺好的，就是应该他自己活着的时候，就是他自己学习啊，自己就是也许他就活过来了，活过来了以后又重新买那个东西吧，不知道那个时候有没有钱。 然后，假设说这个行时呢，就是已经这个分散了，就知道这个起境的话呢，那么就是来至一日、二日、三日、四日，来至这个七日以来的话呢，就这个，然后就还要呢，就是高僧的这个啊，就是念那个偈呢，就是这样的话呢。 就刚才可能是内气断了，就然后从那个时候开始呢，就不断的给他就是高僧的这个深白，然后呢就是高僧的这个念这个地藏经，这样的话，事实上民众以后呢，就是把他的这个俗世的这些罪业啊。 就是哪怕是无间罪业的话呢，就是都全部得以清净，就是最后呢，就是获得这个解脱。而且呢，就是他不管是转生到什么地方的话，都能这个了知自己的这个前世的宿命，就是宿命啊，就是宿命啊，就是都有宿命通。就是所以说，这个呢，就是也很重要吧。就是那么更何况说，就是三男子三女人，就是如果自己啊。 就是这个是刚才是，就是让别人就是把别人呢，就是他的这个财富这样处理的。那么更何况说是有三男子三女人自己写这部经典，或者是叫别人这个写这部经典，或者自己呢就是塑那个不地藏菩萨的像，来自叫别人呢就是塑地藏菩萨的这个这种画像的话呢，那他的这个果报呢就是那更是这个不可思议的啊，就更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呢就是根本就是不会有任何的就是。 就是畏惧啊，就是庇护大力啊，就是像那个地藏十轮经当中也讲了，就是归经地藏者，皆安稳无畏。就是如果真正这个皈依地藏经的话，那就是那么地藏菩萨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人呢，就是一切都就是获得这种这个快乐，就是不会就是有这个畏惧的啊，就是那自己如果亲自做的话更不用说。所以说呢，就是曝光啊，就是如果见到有人读诵这个经典，就是来自呢。 就是一刹那间当中赞叹这个经典，或者说一刹那间当中恭敬这个经典的话呢，你必须什么呢？你必须得，就像东北人说，你必须得，就是必须得方便，就是要各种各样的方便啊，就是劝这些人呢，就是勤行莫退。 啊，就这个很重要的。我们看到别人随喜啊、念经啊这样的时候呢，要想尽一切办法，就是看这个人就是需要什么样的这种方便方法了，然后呢，就是让不要这个让他这种去退。
就是退信是很重要的，我都不怕，就是刚开始不学，但是学着学着，后面呢，就是有些人是没有力气了，就做不动了，就是最后的话呢，就好像不像以前的那么热情了，就刚开始的时候我就不太喜欢，就是特别热情，就跟开始的时候我就不太喜欢，就是特别热情，就哇，就在路上看到的时候的是五体投地，就是啪，就在地上就是磕长头，就是然后那个什么供养，就是这个全身的什么这个麻辣涮糊，就是所有的就去下来，就是供养这样的，然后到了这个过几年以后的话呢，就是就道理不利的，就是然后慢慢就可能顺着有些人是这个诽谤佛法，就这些人是很可怕的，我们这个佛教徒的话呢，应该就是刚开始不要把所有的力气全部用完，就是要自己牛一点，就是然后啊，我知。 到底就如心什么这个如意不可信，就是所以我的这个信呢，就是我亦不可信，就是我不一定那么的那个慢慢来，就是然后你的所有的能量呢，就是不断的释放，就是不要一次性的释放，这样就比较好一点，就是所以最终呢，就是最好是就是勤行默退。 啊，就这句话大家要记住，就是我们这个勤奋的信，就是不管是这个湛坛地藏菩萨的这种信也好，法菩提心也好，利益众生的信也好，学佛的信也好，凡是这样的精进的信呢，就是最好不要退啊，就精进默退。如果我们记不住很多很多的这个词的话呢，就是我们学经的过程当中个别的重要的词呢，就是然后来这个就是全面自己来这个孤立自己，就是这个。 也是很重要的，对吧？就是那么这样的话，那就是能得这个未来现在的话，那就是千万亿不可思议的功德，真的有不可思议的功德。我们一说的话，那就是可能诸佛也是很难所尽的，更何况说我们，尤其是我们后面的这个，见闻利益品当中呢，就是这个功德降的更多的。 就是就特别多，就是所以我像那个这次讲完了这个地藏经的话呢，我还是有这个把握，就是有一些这个语言的感染，对吧？就是很多人呢，就是对这个法门就是也更加的这个重视了。就是我也希望就是讲一部法以后呢，大家应该这个迁出一些坏意，就是然后升起正信啊，就这是很重要的。然后下面呢，就是讲到。 讲到什么呢？就是卜卦啊，就是如果未来就是时间当中的话呢，有些人就是梦中或者说这个睡眠当中的话呢，就是又见到一些鬼神啊，还有一些其他的就是特别可怕的这个现象的，就是什么没有透的啊，就是有各种各样的一些恐怖片当中看到的一样的，还有他的这个现象的话呢，就是特别悲哀的，有些哭着的，有些忧愁啊，有些叹息啊，有些就是特别特别的这种部位恐怖的，那么。 这些呢，实际上我们在梦当中就是看到特别可怕的这些景象是，到底是什么呢？实际上是你这个一生当中的，或者是十生之前的，或者一百生之前的，一千生之中呢。 过去的这些这个父母啊、男女啊、兄弟姐妹啊、夫妻啊、眷属啊，这些呢，就是在恶道当中啊，就是原来我们每天晚上做噩梦的时候看到一些特别恐怖的现象的话，其实是不一定是一个真正的鬼在哪里来了，就是应该是你前世的这个父母、前世的这个前世的前世的父母啊、兄弟啊、夫妻啊，还有跟你有缘的这些人呢，现在都是在这个恶道当中、地狱恶鬼旁生当中，然后没有得到。 解脱之后呢，就是他就没有希望，就是也没有福德利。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他就告诉这个今世的这个故主，你做噩梦的这个的话呢，也算是这个你宿世以来的你的这个亲生故主啊，就是。然后他来开始照你，就是照你的话呢，并不是想害你，就是所以我们一般做噩梦的时候不用怕，就是他这些这个这些恶鬼的话呢，就是他们自己就是实在是走投无路，就是照我们做一些善事，那就是所以昨天晚上我做。 做噩梦的话，那第二天就是我应该，做什么呢？就是做善事，就是这样就比较好。就是那天我好像，大概是1月7号的时候，我把这一段就是说是，如果做噩梦的话呢，应该那个就是这个要这个好好的这个性质，就是他这里说是，那么这个告诉自己就是让他们呢就是做一些方便方法来离开这个恶道。 啊，就离开这个恶道，就是所以呢，就是你应该用你的身体来，就是，请你的这个派遣你的眷属啊，就让这个诸佛菩萨的圣像面前呢，要自信的读这部经典。
啊，就是真挚的信，就这个很重要啊。或者呢，就是亲人度啊，这个度的数量呢，就是那么一三遍或者是七遍，这样的话，你的这个做梦的当中的这些眷属啊，就是因为你这个经读完了以后的话，那他们都获得解脱，就是自从那个时候以后呢，就是在噩梦当中呢，就是永不浮现，就是不会这个出现的啊，就不会出现的。现在网上有些人说是我念了一遍，念了七遍，但是还是做噩梦，怎么办？ 就我想，可能是他这里说是智信，就是这个念诵的这个要求是什么呢？你应该要信称智啊，就是我们经常说是心诚则灵，就是如果信不称，就是你就为了治好避难，就是然后你念的时候也是没有特别认真的念的话，那就是也不一定啊，就是所以呢，我们念咒语的话，那就是肯定有作用的，念经肯定有作用的，但是呢，不一定百分之百起作用的。这个世界上的任何 一个东西的，就百分之百起到作用是很困难的。我们吃任何药的话，那别人问你这个药不要吃呢？就是我们要药有没有作用呢？有作用。但是这要是药的话，那就是百分之百是不是起作用呢？也不一定的啊。就我们这个念咒语也是这样的。那你一次两次起不到作用，就是是不是不能念呢？就是也不一定。就是你这个一个药就是起不到作用，就是那你从此之后再也不吃药，也不是这样的。就是所以 这个方面的话，那就是我们要应该有一种这个方法吧，就是所以有时候呢，就是自己就是出现这些的话，那就是也会有。那天我刚好那个翻译到这里的时候呢，晚上那个做噩梦，就是然后好像那个跪呀，就是然后有一个比较身体比较大一点的那个。 这个跪呢，就是就我的这个下身叫声压着的，然后用一个小孩儿，就是那种感觉是一个这个小孩儿，就是他呢，就是我的这个上身压着的，然后压得很厉害的，就是压得很厉害的时候呢，我就很害怕，就是像就是我刚开始就是灌一个愤怒像，就是当时念那个念是愤怒像，然后就是一直灌，就是我灌是灌的还可以的，但是他越来越厉害，就是又不行了。 然后我就灌那个空性，就是又想这个魔也是空性的，但是这个时候呢，就是上面的那个小孩呢压得更厉害，就是就不行。然后后来呢，就是就大声的啊，就这样一叫，就然后就醒过来了。醒过来的时候什么都没有了，就是所以有时候灌这个梦中也是灌愤怒金刚和灌空性都起不到作用，然后大声的声音呢就是起到作用。<笑>然后我看了一下，因为我当天之前 之前的话呢，我发的这个微博就是，是不是要么是他们贵僧不甘心的，要么是可能这个前世的一些这个亲友啊，就是来这个再次让我做善事，就是然后后来呢，就是我就叫一些欠，就是让学员这边僧众呢念了经。那要把今天讲到这里吧，好吧？